只是一只羊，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才的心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笑容都会飞翔，就像被甩到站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。古井奇谈。井不是用来打水的，是用来照的。嘿，嘿嘿嘿嘿嘿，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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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是踩到地上了吗？这下可以看到了。老大，这下面已经很挤了，可不可以拜托你快点出去啊？没问题。哇！真是百看不厌呐！这天底下身材最美丽的，当然就是泰哥我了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妖怪啊！这里有妖怪啊！无知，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妖怪呢？妖怪！好疼啊！包包大人，包包大人，我这是到天堂了吗？包包大人，您是晕倒在井边了，是暖洋洋把你背回来的。井边？我想起来了，有妖怪，井里面有妖怪啊！妖怪！妖怪！真相只有一个，就是你刚才晕倒的时候撞到头了。相信我，我还听见他说话了。不可能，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妖怪，肯定是你记错了。哎呀，不相信的话，你自己去看嘛。去嘛去嘛，村长，我们去看看嘛。好吧，你们等着，我去准备一下。还说不相信有妖怪呢。
就是这里了，老婆。老婆，就是这口古井，可以说出世界上谁是最漂亮的。世界上最美丽的人是谁？当然是您了，美丽的红太狼。世界上最温柔、娴熟、可爱的人是谁？也还是你，娴熟可爱的红太狼。老是说我的名字，弄得大家都知道了。那我也来问一下吧。古井啊，古井，这个世界上谁最漂亮？还用问吗？当然是泰哥最漂亮了，最漂亮了。胡说！明明就是我最漂亮。听你说话就知道你是个丑八怪，很丑很暴力。哎呀！现在谁最漂亮？泰哥，当然是泰哥，永远是泰哥。气死我了！老公，把井给我封了！嘿，别！嘿，那我再问你一次，这世界上谁最漂亮？你最漂亮。坚持真理，泰哥永远最漂亮。你刚才要是说她最漂亮的话，说不定她会把你救出去了。现在还害得井都被封了。哎，只能够坚持真理，这点小小牺牲算得了什么呢？镜子啊镜子，这个世界上谁最漂亮？当然是您了，美丽的红太狼女士。这才对嘛！包包大人。灰太狼，你今天没出去吗？是啊。不出去好，不出去好。听说现在古井里面出了妖怪，我比较担心，所以来保护你们。包包大人，我们之前去过的那口古井，原来里面有妖怪。老婆，你别怕，那口井你不是叫我把它给封了吗？现在慢羊羊还打算将古井上面的石头移开，仔细研究一下里面。多事的小羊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！你们不用害怕，只要有我在。不要留下我一个人的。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，加油！哦，成功了！好，现在让我去看看井里到底有什么。古井啊，古井，这个世界上谁最漂亮？当然是红太狼最漂亮了。啊，不好了，灰太狼来了！大家快跑啊！救命啊！村长，我来救你！啊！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妖怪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妖怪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慢羊羊，是我是泰哥。不要过来！泰哥，真的是你啊！当然了，除了我，这个世界上还有谁拥有这么美丽的身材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你就是大家所说的那个古井妖怪啊！什么妖怪？你见过妖怪有这么美丽的身材吗？灰太狼过来！古
过来把这口臭井给我封了？不是吧？又来！不管封井多少遍，真理是永远不会变的，那就是泰戈永远是最美丽的。嘿哈！不行，暖羊羊还在里面呢！不要放呀！暖羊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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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泰哥，不错，就是你们英俊潇洒、玉树临风的泰戈，我又回来了。尊敬的泰哥，好久不见了啊！是啊，好久不见了。你去哪儿旅行了呀，泰哥？我在井底健身呢。谢谢你了，泰哥。是我要谢谢你才对呀。看吧，我早就说过，世界上是不存在妖怪的。哇，原来天空那么大呀！怎么样？我就说过吧，真理是必胜的。嘿，嘿，嘿，嘿。泰哥，他们两个你打算怎么处置呀？他们，哈哈，嘿嘿嘿嘿哈哈哈哈。横看竖看，这个世界上都是我最漂亮。胡说！这个世界上红太狼最漂亮。哇，有妖怪呀！老婆，你刚才要是说她最漂亮的话，说不定她就会救我们出去的。不行，我一定要坚持真理。老婆。